大家好，我是跳街步舞的佩佩。天龙八部中的段誉有一个很帅的轻功，叫凌波微步。今天我们就来学习一下夜步舞中的凌波微步。凌波微步分为2步，来看背面。第一步，右脚脚跟前点的同时，左脚后滑。第二步，右脚脚尖左侧落下的同时，左脚抬起后勾。凌波微步就这2步，来换脚。第一步，左脚脚跟前点的同时，右脚后滑。第二步，左脚脚尖右侧落下的同时，右脚抬起后勾。反复练习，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。慢慢练习，找到那种飘逸的感觉。舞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别忘记长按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